前2天，我烟花行业的一个朋友跟我分享了一个发生在他身边的真实故事。隔壁烟花厂上半年做了一批底花，在仓库囤放了几个月后，发现火药受潮，点不着了，就出现了前面视频中晒烟花的一个场景。我追问后续，他说最后也没有晒好，上万发的礼花全部返工，重新制作。我想得亏是提前发现了，如果是卖给客户再发现，那对企业造成的损失就更大了。所以像前面我们视频中介绍的，硝酸钾中氯离子这个指标的高低，对于火药后期的反潮影响至关重要。氯离子低，火药就不易反潮，性能也就更稳定。这也是我们美澳钾业22年以来一直在死磕氯离子这个指标，并且将其严格的控制在国家标准的1/3左右。毕竟烟花的好品质得从源头原材料开始抓起。好烟花就用好硝钾，好硝钾找湖南美澳。